这个癌气是什么原因？癌气就是消化不好，它老往上翻，所以你吃东西要慢一点，太急了不行，要管好嘴巴，这一点很重要。它本来不应该往下走的，你怎么知道你家下水道不通畅了？就老往上冒。就是往下的东西不够了嘛，一个力量不够，一个你年龄大了，你其实是52岁了，你不是小姑娘，你是有胃病。更年期的女性，人的衰老是从消化系统跟着腿脚开始的。他说的对，我有一段时间脚没力啊。有一个病人说，哎，那个医生告诉我随便可以吃啊，51岁，所以他就我吃了一堆桃，吃了一堆李子，吃了一堆枣，为什么就犯病了吗？然后我说我以为我跟小姑娘在沟通，原来你是51岁的大姐。医生没说不用忌口，就可以随便吃了。那他开始乱吃，那这也太像小姑娘了，是吧？反正烧心有2年了，不止哦，5、6年了。现在是除了烧心之外还有什么症状？现在癌气，饭前还是饭后？饭前饭后都癌。我吃药吃了8、9天，我就瘦了3斤。不要太担心了，你这个病就是会瘦的，病没那么快好的，在这个时间里面我都说得要1、2年，哪有这么快好？因为医生的治疗是一方面，但是他的恢复是需要时间的，没有那么快的。你要把自己当人来看，你整个人很紧张，你的胃消化会受影响，就是你的心态很重要，自己要把这个情绪调整一下。